想知道维克特你是更喜欢猫呢，还是更喜欢狗？狗，肯定是狗。猫太毒了。圈内，你的；圈外，我的。明白了吗？哎呀，不是故意的。人呢？猫呢？咦！溜了！你给我出来！他这么折腾，这外边当一只野猫肯定能活得比我好。走喽，仁兄，江湖再见。我先不跟你说了，猫跑了。不是你到底想怎样？你不会是想让我遛你吧？